读 NS NTU SNU 不能进，就 SM 可以，但是 SM 太难读了。私人的呢 ？SM 呢？其他私人的啦。我不要读 Captain 啊 ，SNU 啊。我比较没兴趣。为什么 SM？ Translation。Translation。两个么 ？Translate from Chinese to English from English to Chinese。哦。这么难读？那个模件很难读啊。你要读 SM 啊？没有啦，我问而已啦。我问周末你读到一半又要回去，去那边读，哎，周末你要那么辛苦，我明白吗？来，你来这读到一半你要回去，哎，你现在遇到多东西，你要什么？你要想清楚。好，你要什么些？你现在要读书，你要把新加坡东西忘掉了，回去香港重新开始，还是你要一直回来新加坡？因为这些事情，你要想清楚，你过怎样回香港，对不对？嗯哼。如果我问你，你要重新开始在香港，你就放不下新加坡的事情啊？算了，这都做过一次了。你又讲你要做这些东西对，可以做，可是你又没香港，你又在做新加坡吗？你老板在送送嘛，那问题先明白吗？嗯。那待会儿啊。好。后来我跟你讲了，complaint against 一个 officer 是很 serious 的 ，OK。如果我们发现调查你。做一个假报告的话，而你会被送上法庭。嗯，好，浪费。那个罗也跟我讲。对。再跟我讲。2009年你被打，不是2009年被打，我那个很恐怖，不是是真的被打，是有被弄打，但是2007肯定是被打。你被谁打？林克奥比哥。2007年被林克奥比哥打。Link officer 对 ，Link officer， 连为什么从2007年到现在，到现在才落实过？我2007年曾经有投诉去 quality service manager， 但是他把我因为 complaint 去给 judge。你不可以，我们如果你被打，我们没有做这种事情，因为除非你有什么问题，你的 complaint 不 substantial， 我们才做。你不可能说2007年被打到现在，我们没有做东西，没有可能吗？啊，对不对？啊。啊，你是不是忘记什么东西还是什么？2007年到现在，没有可能我们不做东西。好好啊，你是不是你是忘记什么东西啊？什么？那、no, 没有可能，2007年到2012年哦，你还跟我讲你被打这个事情。好。明白。啊哈 ，then。我意思是说，那时候我 complain 去 quality service manager， 但是那个 manager 走出来，我 email a complaint 去给 judge。我被勉强帮你去考证是什么程度来的？那时候我是 arrested for vandalism。人 OK。人那时候我律师跟我讲，你在 on court 就可以做这种事情，然后就马上 withdraw complaint。withdraw。withdraw complaint， 然后你提出你的 case 的。那时候2007的那个vandalism case， 因为那是 sentence 了嘛。然后我去 complain 去法庭就 dismiss my case。什么 case？ 你被打的事情。啊。你被打的事情他们怎么批了？那时候我没收到那个法庭的信，叫我去下去当面对质。我没有收到信，叫我打电话问法庭为什么没有收到信。他讲，你那你开始 dismiss 了了。还有个电话。这个。为什么2007年之后，2008年、2009年、2010年？
我2008年12月去法庭投诉，但是那个法官没有寄信给我，叫我去下去跟那个啊警察当面对质，我没有收到信。结果我打电话，我2009年不懂几月哦，打电话问法庭为什么到现在没有收到信，他说你可以先 dismiss 你哦。法庭先讲。你打给法庭，法庭跟你讲你可以先 dismiss。你这样厉害，打给法庭，法庭哪一个法庭？啊，十八年考。啊？十八年考。我也懂十八年考，哪一个十八年考？没的 complaint。你直接打哪么号？你打什么号码？他们直接跟你讲的嘞。我给号，我的 IC 吗？啊？等一下，打。这个。不错，你不要直接去找那个你的，因为有一个呀，有一个区别解释，不错，你不要直接去找他。解释区。我会讲啊，那个 VIP 多咯。我刚才有仇恨咯。有什么仇？你年纪有仇恨，连你来这边都没有仇恨啊，是不是这样讲？这我们没人得罪我，就那边得罪我吗？人得罪你，连。人就是说那边有问题啊，没有可能的吗？我不想跟他们讲话。2009年有被抓啊？为什么？我们服装。为什么？我听到声音才打报警长。啊、我说我听到声音才打报警长，我吓我吓。你听到声音？听到什么声音？那时候我是带他去培训吗？啊？等我睡觉时听到声音，有人叫我打电话去报警长，我吓我吓。你有带他去服装吗？啊。人。OK， 你跟我讲2007年你怎么被打？不是 disability， 是用脚踢我脚。啊？用脚踢你脚？啊。那等啊、怎么说？那个有个女孩子 pass 我 no， 然后另外一个 photographer 是，他是啊、拉着我 handcuff 啊，拉着 handcuff 就按到我手那边有疤痕了，等 after。那个男的 office 在我后面哦，我不要坐下来，他我不要坐下来，但是我要站起来，他一直踢我下去。你他们要抓你是不是？啊。OK， 他们要抓你。他们用啊用一直喊我坐下来坐下来，我不要坐下来，我要站起来。他们所讲的东西我已经 secretly take 了，你要不要那个 copy of the recording？ 嗯 ，recording。这个是什么？里面有 recording， 但是 recording， 我也是 record 的咯。我也是 record 的。你要用电脑？嗯。电脑可以。可以。电脑换一个。电脑换一个。不行。因为我跟你讲，我们会做你来警察局关于这件事情。这是我跟你讲了很多次了，我们已经向你报告，你报告是按照这个 CIO。DSP score from Jurong Police Division， 但是没有回应呢。那你要去找他了，你一定要去找他了，你要。你可以帮我打电话问他吗？等下给他的 quality service manager 啦，问他们啦，对不对？我不要跟那个 Jurong Police 有关系。因为你不跟我们，你跟我们讲，我们也是要去找他们，他们也是会一样的东西的。
懂他们可以跟你讲，可以 pass message 给我吗？没有，我们不可以直接讲，你要直接去找他们的，然后叫法官会跟你讲的。哎，你们的 right 这个在哪里？他的 recording 是哪一个？一下，下去，上去。啊，是。这个？咱们进来。两个钟头。啊。你 record 什么东西？从头到尾哦。什么东西？从我回家后去到 basement 那边吗？你 record 什么东西？啊。他们用 voice 那怎么说？我不要，好像他们喊我去到那啥，我不要坐下来个。你是不是在里面呀？我跟你讲，最好的就是你写信息去 SM 了。我们你已经有记录在那边了，所以他们会拉出那个 record， 因为我们现在什么都不知道，对不对？就说不用被挂啦。你要做你挂，我是可以做你挂，可是我是说的，你这个东西我们不同族不同为，你懂吗？你这样跟我们讲这个，我们不懂那些，对不对？你跟我们讲，我们怎么懂那些？你为什么你要去找那个 DSP 那个跟他讲？他没？我刚才有摩擦咯。我听到什么东西？可以啊。在哪里？从头到尾听到完全。我没有听到东西。你讲话还是什么？全部人在你听。Hello。喂。好喂，请。Over, you can go to any police station. Over, there's one side, is it? I think too far from you. Hold on. There's one MPP, bottom side. Hello? You close at 10 o'clock. If you want to go to any police station, it's 24 hours. We have one, it's the Clementi Police Division. No. Or if you want,不然在那边也做的在那做做完之后就那个三米那不多的呀哦行哦 OK 哟有啊你看那边签有在考虑我那里考虑你跟我你跟我讲有什么跟什么东西有什么东西你跟我讲全部 recording for what for 什么他打你还是什么东西有什么东西你跟我讲我要 look out for 什么那个警察喊我坐下来抄下来我不要坐下来那个警察他就喊我坐下来我不要坐下来你可以听到他们有啊一直逼我下去的我不要下去人全部的环境里面了已经很不 OK 我没有吃饭我没有听到你可以我为什么你要跟我讲我要从那里看我不跟他分两个钟头读你看那些东西我没有说话我没有听到他喊那些的明白我意思吗用 audio 可以吗说话你要 so what you did your audio 你有看到他打你吗 anyway 如果我们要 address 你我们可以 use the social record 给你如果你 not compliant 他们有权利用的 social record 给你这个不 not constitute a assault 啊你要明白这一点如果你 disarrest 他我们有权用 power 他 to arrest 你啊你要明白这一点这个你 for you for us is not assaulting 啊我要你明白这一点不是说你讲他打你就是成立这个事件、啊、明白吗明白
啊，明白就好。如果你是讲因为他们要抓你，他们是不要抓你，当时是不是要抓你？抓你他们说要handcuff你，你不要恐慌是吗？为什么这个有造成恐慌？对，所以说他们是不是要 arrest 你？arrest 你，你不要 comply 是吗？ OK， 如果你是不是不要 comply？ 你那是你的 brother 是不是？总之，如果你他们我们要抓你，我们有理由抓你，然后你不要 comply， 我们用的是最高层面，那个我们 police 保护我们是有的。啊，你可以 alert 什么东西的话，那些啊，你要了我都卖罗金啊，可是那些一个不成你，因为他们在抓你，我们有权利用啊，我们用的是最高层面啊。你要跟我讲我 copy 什么？我现在就算我听到那些哦，没关系啊，要明白？我听到这些 ，no implication 我不听啊。OK。啊，你要明白。OK。啊，不是说我们不要跟他说，如果你是讲当时他我说你是因为他们要抓你那些的话，先这个不算的错。啊，如果他们是要 arrest 你，他们抓个那些哦。他们我们 have the right to use force、啊、这个按照我们的 police power、啊、你要说我们要说你这个不照这个成立不成立、啊、对不对？你明白吗？明白、啊、是不是这样讲？那是他们你讲他要说你是因为他们要说你，对不对？这就行了。他们不跟他你说你报警，他们打你吧，不是说你是警定他们打你，对不对、啊、他们要 apprehend 你，要抓你，对不对？对啊，人有什么错？对我们来讲，啊 ，they have the right， 明白吗？我 copy 没有用，说话 I copy， 我听到东西来，听到你喊那些又怎么样？又怎么样？明白吗？你明白这一点吗？你不知道这个话，你要回，你现在你跟我回去，你打电话报警，说我们没有帮你录取过你，啊，我不懂你会不会这样做了，啊，我不像你啊，说了一下你出去啊，你去别人跟我们开门去不要跟你录取过，明白吗？你坐下、啊，当时事情发生，你被抓什么 ？Vandalism 对吗 ？Vandalism 有 training 的嘞。对不对？好啊。Offense under the law 我们可以骗你。好啊。可是你是女孩子，我们会骗你。所以这 offense 很 serious。好。我们要抓你，你上次你做了什么东西？我不懂。啊，可能当时你精神有问题。嗯。啊，你可能要你 violence 那些，所以我们要 apprehend 要抓你。我怎么有 violence？ 这是你的一面之词吗？对不对？你可以听一下嘛。听什么？你跟我讲听什么？你可以 copy and 你去弄那个人，我丢那个。耳机听，没有必要，因为我没有必要。你听了又怎么样？我能听到什么？我能听到什么？你跟我讲我听到什么？你跟我讲我能。先讲你去找 DSP 收的，你把这些领寄给你的 QSM 去发掉了。没有，你跟我讲我能听到什么？听什么？你要给我讲一个理由，我能听到什么？我能听到什么能帮你的？那个喊了，他喊，我现在喊吗？有错吗？所以我 root 啦 ，OK 啦，没被我语气大大了。好，这个是不是错？不是、啊。不是啊，你说我这样听这个他喊你，你以我的身份来讲，你啊，你是我了，你这样喊我，啊，我有没有错？对不对？你明白我的意思吗？好，现在我听到你。听，我现在听到 officer 喊，又怎么样？明白吗？好像现在你要抓我，啊，你喊你，我不要听你的话，我要抓个你喊我，叫我不要动还是什么东西，对不对？有错吗？有没有错？没有。没有啊？你说如果我听这个能帮你什么？如果你跟我讲有我拿 video 说他看到那个 officer 打你，啊，那个 OK 啦，我们还可以说有帮助。你明白这个意思吗？这 concept 吗？啊，所以你跟我讲，你听我听他喊，又怎么样？
你的角你以我们的角度了，你是我，你像你坐在我的这边，啊，你坐在我的立场，你好像，你说你抓一个人，他你抓他抓个，然后你喊走路，听到了，我听到这个，对不对？嗯，对吧？对吗？也是差不多这样的吗？有帮助吗？你以我的立场来讲，我看我给你看这个，你看到什么？你只听到喊，有没有帮助？对来讲我不懂啊，但是对来讲有帮助咯。OK 了，我就对跟你来讲没有帮助了。OK 啊，你不明白我跟你解释了。啊，我听到喊 ，Don't doesn't mean anything。我们现在 auto officer 去抓人啊，那些他们喊叫他们 stop 那些 ，is acceptable 啊。嗯。啊，我跟你讲啊，你不明白我跟你讲。OK。也 acceptable 了。啊，我觉得他们抓你啊，你自己一天你没有刷的那些哦，这是你的片面之词。啊，他们可能我不懂，但是你是因为有病还是什么？你不懂，你还是 block 啊，还是你就说 remember 啊？可能是你拿刀还是什么东西？不懂 ，nobody know。嗯。啊，你自己忘记还是什么？我不懂。嗯。可能当时你很白灯，抓他们要 apprehend 他们才做，还需要啊 disable 你 ，make you 啊。就是丢你啦，明白吗？嗯、啊，他要他们这样做，啊，这个不造成做什么啊？是，你明白吗？嗯，这点你明白吗？嗯，啊，所以我说你来，如果你跟我你们来是想跟我落，你跟我讲，他打你是因为他们要做你的事情哦。嗯。啊，很难 stand 啊。好 ，OK。啊，我不需要你，等下你去别的。对，现在是什么落许过，我们没有帮落许过了。我会。啊？你要落许过，我不会送你了。嗯。啊，可是我现在跟你讲了，你要落许过，我 officer 会落许给你。OK。啊，不过哈、哦，没有帮助了。OK。啊，我是还劝你，你是需要去找那个朱龙那个来跟他讲了。朱龙户。你那刚才那个 DSP 谁？苏建兵啊。啊，你是记得他名字了？我都刚才有。啊，算了，没有了，没有了。啊？没有了，没有了。没有什么。我是跟他有仇恨，怎么跟他讲话？他是你的 case 人。啊，你跟我们讲，你要不要过来，我会叫我跟你乱的。一个。你轮到谁了？是他们声音，他的那个声音。我在听到你声音是第二次的声音。啊，第二次的声音。我说话，我在听到没有听到什么？是不是更没有 audio？ 有 audio 了，不是没有 audio 了，是没有声音的。Anyway， 没有关系啦。啊，你要落去换，然后我下午会跟你聊的。不过，啊，以你的记录来讲，啊，我先跟你讲先了。记录来讲，还是回复去朱龙啊？我们会回复回给朱龙的。因为你的同辈是猪肉嘛，你要拉不用紧，我们会帮你拉出错，我们也会控制猪肉嘛。啊？为什么你们不可以有自己设平时不就你的？这个不是看名字，我们要看 on merit of the case。on merit。看那个 merit of the case。OK。啊，我你的立场那些哦，啊，我是觉得你是 discomfort 的，啊，来拉出错，你有记错还是什么？我不懂。啊，你先出手，你要落去挂啊，我会 stop 你的。不过我跟你讲，我们会啊，我会问那些同事，如果说 no case against 那个 officer 哦， then no case 啊，你们不可每个抓的每个我向每个 officer 去抓的人，连那个人来落去挂说，我 officer 打我，不用抓人家啦，不是这样讲。不会是啊，不是啦，对不对？嗯。你是我，你啊，你要抓一个犯人。啊，如果你做了他诬赖，诬赖你打他。什么诬赖？啊，我不是讲你啦，啊，我是讲如果啊你抓一个坏人，啊坏人讲你打他，这个就是这个下场就是立场就是这样啊。
OK。啊，你要明白，这个就是一个意思，这样你就是那个被人抓的。说你被人抓了，你不高兴，你落水锅说他打你。嗯。就是意思就是这个啦。OK。明白吗？你要落水锅，我在我回去跟你落水锅了。OK。但是啊，真的我们会秉啊秉公报告，如果没有 OK 的话，我们就是很 OK。就是说我来这里 report 是没事啦。啊，你可以这样讲啦，我们会求证啦。你讲他打你 ，OK， 不用紧，我们会求证一下。2007年，嗯，2007年到现在几年了？五年了。啊，你讲2008年，啊，2008年，九年，啊，你 lodge OK 啦。你跟我讲现在你现在来 lodge， 那几年做的？OK， 啊，对不对？你可以 get 那个 copy email complaint from quality service manager 吧。啊，我要追到，我可以知道的。啊，不过我跟你讲，你找不到啊？我不是找不到，我找了，我会对你不利了。啊，以我跟你的 SS， 我现在给 SS， 啊，是对你不利了。什么意思？啊，你不用找你要落去过，我会帮你，我会叫我非常帮你找。啊，不过到头来。这个 case 能不能成立啊？应该很难的。你要只要 do anything， 你现在有没有做工？没有，读书啊？十几岁？24。哇，你24你就这样做 case？ 啊？啊 ？Vandalism。啊？哇，你做了什么事情？那是十九岁那年的吗？谁是在？本地什么？本地什么？我画屋子。画屋子。啊。啊。画屋子、哦。好玩呐、啊，还是什么？还是定身节。好玩呐、啊，那时候觉得很好玩，就画啦。啊。还有说 ，there is a tag。啊。啊，你看，你自己的。It's still BOA what? BOA. Is this what they, what is their action? OK， 所以你讲2007年那13年，你被警察抓火盆的离证的时候，啊，他们要抓你，给你抓个。我没有抓个，是不审进去。不要什么，不要 resist address 啊，不然他们踢要抓你啦。踢我下去哦。踢你下去。啊。你在哪里被抓？在家。啊？在家。
骗到了。那些薪水都是好便宜，都是 C， 你看那里换一块钱。
947-1768 这个也不会 refer to Jurong Police 啊。OK， 我的那个调查官先拿去，然后他会再去的那个。找你啊，把电话给我，我记得你不要接。最后也是没有去那边的啦。2007年。二零零七。你要报2007年的五月。七月十七。七月。七月十七。二十七啊。十七。十七啊。七月十七，2007年啊。嗯。几点记得吗？很像啊 ，about 1 p.m. to 3 p.m. 1 p.m. 就 3 p.m. 啊，对。啊，我问你，如果真的要回去Jurong哦，那我觉得这个 report 也是没有用嘞。因为你要跟他们的头讲话，就他们头才懂他们 officer 做了什么东西。你一向跟他讲话的，最后你可以跟我跟他们讲话吗？没有你。到最后，他们会叫你下去，然后问你为什么什么事情发生，什么事情发生。Every officer has a direct supervisor， 好像他是我老板，我老板对不对？哦、如果你要恐吓我，就是要跟老板讲话，对不对？哦、所以要恐吓你这个 officer， 对不对？嗯、所以要跟这个 officer 讲话哦，要跟这个头讲话喽。这个是真的哦，我觉得这个 report 也是没有用的。你要么可以，看看我的水跟你可能一样哦，一模一样哦。啊，不用了，不用了，不用。是你要还是不要？不要了。首先肯定，首先我给你一分钟肯定组。我等一下，不要，不要，不要。不要，不要，他不要好像。我想我想问你啊，你是不是想问你啊？好，我以为怎么样 ？OK， 你不要紧，你走先喽。我帮你。但是还要回去主人，所以我也是没办法。OK， 可以。为了三年。